粉丝寄来一台博士电锤，型号呢是 GBH220，开机试了一下，转速非常高，但是呢这个钻头并不转，无论调节到哪个档位啊，它都不转，也没有一丢丢的冲击力。初步推测呢是磨齿了，机械件肯定要更换，但是呢这台机器呢早就过保了，我也没有合适的配件可以替换，那咱就体验一下博士官方维修流程。在博士中国电动工具公众号菜单栏点击功能服务，再点击我要修工具，就进入了维修信息填写页面。填写了机器型号、故障描述以及收货地址等等这些信息之后点击提交，马上就收到了短信提醒，说快递会上门取件。那傍晚呢，顺丰小哥上门检查后取走了快递，然后第二天的上午我就收到了维修登记的信息。在公众号进行维修付款后几个小时，就收到了博士消息告知我，机器已经维修完成了，并且呢已经顺丰寄出。最后呢就是在第3天早上，也就是现在，我拿到了修好的机器。从寄出到现在总共只有约40个小时绝对可以称得上是神速了。那通过联系博士售后部的同事我获取了整个维修过程的录像，全程呢只用了大概约10分钟可以看到内部机械件清洗后是重新加油组装了，这样呢可以避免之前残留的金属碎屑继续磨损新的配件。维修完成后呢，他们还进行了耐高压测试，非常注重使用安全最后呢还贴上了测试通过的标签。这个寄回的包裹里呢还有2张彩页，其中1张呢是电锤的保养方法建议，非常的贴心。OK， 那这台机器呢现在算是正式满血复活了。博士这个售后维修体验，大家感觉如何呢？我觉得可以给它打个99分，不能让它太骄傲。